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韩厨艺。现在吃辣的人越来越多，就连现在炒饭、炒菜不来点辣，吃着都不香。这种干辣椒呢，很多朋友都是用来调味。那今天就用辣椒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下酒菜，香辣酥脆，非常的美味。首先准备干辣椒。把它剪成小段，我选择的是比较辣的干辣椒，这个口感呢，就根据平时吃辣的情况来选。全部剪好之后，把辣椒籽给它过滤出来。放入到碗中。加一勺盐，倒入60度左右的温水，再用筷子搅拌搅拌，使盐快速溶解，放在一旁浸泡20分钟左右，使干辣椒吸收足够的水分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大碗，加适量的白芝麻。加一勺淀粉，一勺盐，一勺白糖，适量的五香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准备适量的花生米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花生米上的灰尘清洗干净，洗净后放入锅中，加入清水，水开后煮2分钟左右。这一步呢，是为了更好的去皮。2分钟后，把它控水捞出来。放入凉水中过一下凉水，像这样就可以把花生皮搓下来了。看看，非常的简单快速。放入漏盆中，控水备用。然后锅中加入清水，开大火烧开。接下来，把泡好的辣椒控水捞出来，倒入开水中，转中火给它煮5分钟左右。煮一煮呢，可以减轻辣椒的辣度，吃起来口感会更好。5分钟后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入纱布中。放置不烫手的时候，把它包起来，用力挤干水分。再用吹风机把它吹干，不赶时间的可以放在通风处晾干水分。吹干后放入白芝麻的碗中，用洗干净的手把它抓拌均匀。多重复几次，让辣椒里面塞满白芝麻。再倒入一个蛋清，继续搅拌均匀，使白芝麻更好的粘在辣椒上。然后锅中倒入多一些的油，冷油倒入花生米。开小火慢炸，把它炸至微黄酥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控油捞出来，装入盘中，
再利用炸花生米的油，把辣椒分次少量的放进去，快速的翻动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用小火慢炸，在炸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翻动，使它受热均匀。把辣椒炸至金黄酥脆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我这里大约炸了三分钟左右，控油捞出来，装入花生米中。这个碗太小了，把它倒入大一点的碗中。把它搅拌均匀，装入盘中就可以开吃了。像这样一道香喷喷的香酥辣椒段就做好了。这样做的辣椒和花生米吃起来香辣爽口，酥脆咸香，非常的好吃。不管是用它来下饭、下酒、配粥、配面条，都是非常的不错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吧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我是小韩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